Hello，大家好，本期视频跟大家带来一个 Folksy 的平替。这个软件是我自己自制的一个软件，点击鼠标就可以看到屏幕放大。那么这个也是 Folksy 的主要功能。Folksy 其实还有一些 AI 功能，但是那些功能对我来说没有什么用，所以说我就没做了。另一个原因当然也是因为做起来太麻烦了。本来我是想用 Folksy 去录制一个视频的，但是我一看到这个价格啊，就把我劝退了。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的买断制价格。一年也不是一年，就是买断之后一次就要$200，非常的贵，并且还仅限5台电脑，哪怕是我个人使用，满1年也需要$50左右的价格，也就是说我买4年，差不多就是相当于是买断了，所以它这个设置啊，我觉得还是非常非常的贵的。于是呢，我就想着说，我买它干嘛呢？干嘛不自己做一个呢？好，那么我就心一横，自己做了一个软件。给大家看一下效果。首先第一部分就是录屏选择区域，点击拖拽就可以选择区域了。然后呢，这边是调整缩放的速度的，可以调整缩放的倍数，然后呢调整缩放的速度，速度越快就是缩小越快，放大也越快。然后呢还可以调慢，可以调快。这个还有持续时间。这边是调整录制模式的，就是可以录制麦克风啊或者系统声音啊什么的。然后还可以调整音量的这个混响的组合，之后还可以调整语言，这边可以调整英文、中文，调整存储路径，开始录制、暂停录制以及结束录制都有。这是基础功能，高端功能倒没有，但是基础功能基本上都可以满足。然后我把它开源到了 GitHub， 这边可以免费的使用，并且呢，我打包成了一个 release 版本，大家只需要在这里边下载之后，一键打开里面的内容就可以用了，非常的方便简单。不过呢，我也想要强调一下一些局限性，就是我们看到第一个局限性是我这个软件目前只支持 Windows， 并且我自己是 Windows 11的电脑，所以说我只在 Windows 11上面做了测试，我不太确定 Windows 10或者是 Windows 8、Windows 7能不能用啊？我个人觉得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 ，Windows 7可能不能用，但是呢 Win 10应该是可以用的。下载的话呢就非常方便，点击直接下载。之后呢，就是一个使用指南，这边我就不多讲了。然后跟大家讲一讲，如果你想要去自己改代码，你应该怎么办？并且呢，我这个项目因为是免费开源的，所以说也非常欢迎大家来做贡献。那你首先你需要创建一个康打环境，然后安装 Python 依赖，之后你还要安装这个 FFmpeg， 这个就问一下 AI 就可以安装，或者是自己搜索一下就可以，非常简单。我这边简单的也使用了写了一个教程，但是就不多讲了。之后启动程序，然后构建 exe 就完了。如果你想要就是做一些贡献的话呢，可以打包，就是改完代码之后可以去发这个 pull request。然后讲回我们的局限性啊，就是本质的局限性是在于我们并没有使用 C 或者是 C++。原因是因为我这个项目当时开发的时候，主要是为了追求一个快捷。我从头到尾开发的时间大概花了六个小时左右，并且主要使用的是 AI 帮我进行的开发。所以说我并不打算使用 C 或者 C++，原因是因为实在维护起来以及开发起来太困难了。所以这个是它的主要问题。并且呢 ，AI 开发的时候还存在一个小 bug， 就是我感觉这个麦克风和系统声音的这个模式下总是有一些 bug， 所以说呢，这个确实也是一个很大的局限。但是反正这个代码就先开放在这里，大家可以如果有能力的话，可以帮忙进行修改。最后讲一讲它的一些代码结构。这个代码整体是 AI 来写的，所以说基本上没有什么好讲的。整体来说也非常简单 ，AI 给这边写了700多行，非常的长，可能之后我需要去重构一下。然后就是一个区域选择的代码。音频合成代码，音频录制代码就很简单。这边还有3个帮手代码，这3个其实用处不大，大家就不用太关注它们了。其实我这一个方法非常简单，并且也很粗暴，就是单纯的去录视频，然后录音频，之后呢再把音频跟视频合在一起。这个肯定不是性能最好的录制方式啊，但是呢确实也是最简单的开发方式。所以说我觉得个人使用应该是足够的，并且你们可以看到我这一个视频其实就是使用我的软件录制出来的效果，确实效果也不是非常的差吧，对不对？只能说不完美，但是呢，清晰度啊什么的，我个人认为啊都还是相当的不错的。好了，
那么本期视频这里就结束了，别忘记在评论区里面留下你们的看法，然后来测试一下我的这个软件，也别忘记帮我来一波点赞、关注和转发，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